家好，今天带大家来小小的散步一下。前阵子邻居采了一些艾草来给贤妻，邻居说家附近的这条小路长了很多艾草，平常贤妻在这里跑步也没仔细看过，今天就仔细的来找看看。每年的5、6月端午时节也是艾草盛产期，大家也可以在绿地多的地方找找看哦。走了一段路后，找到了，大家注意看，这个就是艾草。如果不太自信的话，可以 Google 一下它的形状相片，稍微搓揉一下，叶片也会有艾草的香味。拔的时候取的是末端的嫩叶，艾草的纤维非常的粗，所以只要取末梢端的嫩叶就好。今天做艾草麻薯，大约只需要10株。这里一堆是非常的够啦，但是大家请注意，如果是国家公园的话，不宜采摘哦，随意采摘是违法的哦。大概这些已经够了。将采回来的艾草去梗，只要留下叶子就好。中间的梗不要，然后用水冲洗干净。将洗干净的艾草加1小匙苏打粉，苏打粉可以让艾草在加热过后颜色不会变黑。加入盖过艾草的水，然后加盖微波2分钟。贤妻的微波炉是1800瓦特。2分钟后搅拌一下，然后把热水滤掉。滤干水分后，放入搅碎机或任何果汁机都可以。加入100公克的牛奶，所有需要的材料会放在影片的最后。然后用搅碎棒把艾草搅碎。艾草的纤维非常的粗，要打到很细很细，也需要3到5分钟。如果不想要纤维太多的话，可以用网子过筛掉。但如果搅碎的够细的话，多吃纤维对身体是好的。搅碎到这个细致度就不会影响口感了。将它倒回盆子里，然后加入所有需要的材料：糯米粉80克，玉米粉、砂糖各15克，1大匙的植物油。搅拌均匀后，不用加盖，微波1分钟。1分钟后已大致凝固了，用刮板将它揉均匀。不用3分钟的麻煮做法，有更详细的说明影片，可以点击右上角连结，然后加盖再微波30秒。30秒后将糯米团取出，桌上撒一点糯米粉。糯米粉不嫌麻烦的话，可以用锅子炒熟，因为做完马上就要吃掉了。贤妻一直都是用生的糯米粉，在日本时也从来没有再炒熟才用，但如果不放心，就炒熟再用吧。将糯米团在桌子上揉10到20次，怕烫的话可以拿刮刀揉。揉几下后马上就变光滑了， QQ 的弹性也出来了。还有点烫啊，
这样基本上就完成了。稍微放凉后就可以来搓圆了，看，非常的有弹性哦。桌上撒一点手粉好塑形，可以搓圆当汤圆吃。家里有红豆馅的也可以包红豆，或者是用黑糖做一点黑糖蜜，只沾黑糖蜜也超好吃的。老公喜欢包海苔沾酱油吃，大家可以依自己喜好做多种变化哟。采艾草、冲洗艾草比较花时间，但是3分钟麻薯做法超方便的哦。看是不是很 Q 弹呀？快来试看看吧。所需要的材料有这些：